老公2个鸡腿，我2个鸡腿，老公2个鸡腿，我1个鸡腿，鸡蛋我也分一下，老公。老公2个鸡蛋，我2个鸡蛋，老公2个鸡蛋，我1个鸡蛋。我去端面啊，我去端面。这男人也太过分了吧！鸡腿和鸡蛋都给他分了，他还吃我的，真的让我太伤心了。你给我等着！老婆，我的面呢？没给我端。没端啊？对，没给我端，就叫我端呗，没我端。呀，老公，我忘端了，你自己端吧。我盛好了，正在厨房，你自己端。好吧。这可是你不认在先，那就不怪我不义了。你不笑，我昨天转了也好。今天这大鸡腿卤的味道可真不错呀，这下吃的也太满足了，就是不知道一会儿那男人知道后会有什么表现。趁着男人还没来，我把鸡骨头给他放好，别让这男人发现了。来，该吃我的鸡腿喽！